应该有很多人知道鹿的 deer。那台湾呢？刚刚听过了，叫什么 ？Formosa 嘛，对不对？那梅花鹿就是 Sika。Sika deer。Sika deer。Formosa Sika deer。Formosa Sika deer。哦，100分，100分。我们今天要讲的故事叫。在一个美丽小岛的森林里，台湾黑熊。台湾黑熊是哪一只？你要不要来指给我看？那你会不会说台湾黑熊的英文？不会，可是我会中文。好，我们请小英总统告诉我们台湾黑熊的英文怎么讲，好不好？好。哎，总算给我表现一下了。台湾黑熊叫 Formosan。Formosan 是什么？台湾嘛，哈。Formosan black bear， black 是什么？黑。The Formosan black bear 就是我们的台湾黑熊，记住没？记住。那要不要讲一遍给我听呢？来。Formosan black bear。 哎，很好，好赞哦！文灿市长，台湾黑熊的台语怎么讲？熊。用台语讲做银黑，台语讲什么？哦，台湾哦银。台湾哦银。森林里所有事情都是鳄鱼国王说了算，大家常常觉得不太公平，怎么可以一个人说了算？鳄鱼国王突然有一天，他就叮，我要你7点就睡觉，你们不关灯，我就看不到星星。这时候。大家怎么办？10点已经很多人有意见了，那7点怎么办？你7点回到家了吗？还没。还没哦，爸爸妈妈还没下班，对不对？没关系，我以后会办夜间定点灵托，你可以来我这里哈，小红姐姐陪你。这个时候大家就去表达意见了，要公平啊，关灯危险啊，所以听听我们的声音。我们就像大家这样坐下来谈一谈，然后把意见告诉我，鳄鱼国王就听大家的意见哦。国王，我们也喜欢看星星，可是我们的生活要过下去，那这样好不好？一个礼拜有7天，只要有一天大家一起到草原上把灯关掉，一起野餐，一起看星星，大家觉得这办法好不好？好，所以从此以后，大家就常常一起讨论事情，就一起过着快乐的生活。因为有意见都可以表达，但是我也希望我们也要让其他人都有表达的机会，每个人都均等，好不好？公托、林托、亲子馆都加倍，还是办夜间林托。我们希望国家。跟新竹市同样都可以来继续当爸爸妈妈们的神队友，我们也希望让愿意生而且敢生的爸爸妈妈在照顾小朋友的时候有更多的帮手。我们选一个市长，他尽心尽力的把中央的资源还有地方所筹措的资源整合起来，把它用在最有需要的地方，我相信对爸爸妈妈来讲都是一个很大的帮忙，那对小朋友来讲，一定是幸福加倍。